吃的文化理念大不同，小梁杠上外国朋友啦。一般人去电影院准备一点零食，小士兵他从袋子拿出来，他就自己吃了，一个都不分给人家。因为你想，我真的是越来越对手了。我一次我去买个汉堡嘛，我要准备咬一口，台湾人让我吃一口。真的，像放吉普酱。是我的话，我也会吃。那你那。今晚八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今晚开战吧。